你说哪个败家玩意儿啊，评这么个破奖啊？你说评就评吧，还给我评上了。你看，不行，这不行，我决定了，我要振兴餐馆。啊，瞅个猪心馆，就这奖，你真不白拿啊，实至名归。那你还能怪我？咱们餐馆位置这么偏僻，住了10几年的老太太出个门都找不到回家的路，你让顾客怎么找得上门？不用你说呀，啊，从我爷爷那辈儿到我这辈儿，一直赔钱，我不知道咋回事。那你这么说的话，从我爷爷给你爷爷当厨子，再到爷爷我给你当厨子，你们老八家一共给过几个钱？不是你刚才是不是骂我呢？哎，行，我昨天让你贴那个招聘告示，你贴了吗？贴了，门口贴了一门，然后呢，有人来吗？但是没有人看。这不废话吗？你贴门口谁看呢？你往那胡同口贴，胡同口人多，你这胡同里没有人啊。对，赶紧去。好。你等会儿啊，你先等会儿。哦，要不还是挂起来。老板，有人来应聘了。呀，你不是不挂吗？这怎么又挂上去了？这个餐馆它再小，它也是块肉，大小也是个价，挂上去再说。利用差评来达到反向营销，这种营销策略很前卫嘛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莎莎，今年23岁，刚从英国留学回来，在英国学习的是企业管理。你是来应聘老板的吧？招老板我就不来了，我是想从最底层的服务生做起，因为我觉得最底层的工作是最有人情味儿的。我未来的目标是想开一家有温度的餐厅，所以积累底层的工作经验，比直接当老板对我而言帮助更大。那你之前在餐馆工作过吗？没有，那你有过类似的工作经验吗？没有。那你总得打过工吧？小时候帮我爸爸捶过背，算吗？啊，行，那你给我们俩时间商议一下啊。你被录取了，恭喜你加入我们餐馆。沙发，恭喜你通过面试。我叫莎莎，手有点疼。